大海无风三尺浪，小船在波涛中颠簸不定，稍有风浪便可能倾覆，而排水量高达 13.5 万吨的 Carnival 邮轮却能在无边大海中稳如磐石，行走如飞。这正如我们的生活，风平浪静时或许觉得保险可有可无，但一旦遭遇风浪，只有强大的保障系统才能护我们安然无恙。保险就是那艘庞大的邮轮，为我们抵御突如其来的风险，无论是意外、疾病，还是收入中断、养老无依，靠自己积蓄，就像划着小船迎风破浪。拥有保险就是让专业的保障机制为你护航，与其在风雨来临时仓皇应对，不如现在就为家人和自己准备一份稳稳的未来。保险不是负担，而是通往安心彼岸的船票。